确诊康复后却拼命咳嗽，咳个不停，是很多民众的长新冠症状之一。没想到吃了止咳药，还引发意想不到的副作用，竟然产生便秘。它会放缓你的肠道平滑肌的蠕动。那你就想我原本食物的残渣啊，应该可能举例来说，一段时间就要从肠道排出来，可是它在肠道停留过久，那我们肠道就会把粪便的水分吸得更干。不光是止咳药，其他不少家庭常备药也都有便秘的副作用，像是过敏药、抑制胃酸类的胃药和降血压药跟止痛药都会让肠道的蠕动变慢，增加便秘几率。另外，药师也特别点出，含铁成分的保健食品也要注意。铁剂这个元素，它本身就会因为它的一个性质，它对我们的肠胃道本来就会很容易产生刺激性，所以你很常听到吃铁剂可能会有胃部的不舒服感啊，甚至便秘的情况产生。建议有在服用相关药品的民众，喝水量最好是平常的1.5倍，以一天2000 CC 来说，就要增加到3000 CC， 才能降低药物的副作用，避免痛上加痛。八大新闻和平李松元采访报道。